后跟挺多。虽说推土机行走比挖机强，这下完犊子了吧？还得找挖机来救你。这挖机师傅可带着机会霍霍老曾了，让你天天喝完酒打呼噜，熬一下子被我朝车没出来，给车屁股扶起来了。老曾觉得大铁腚钩子脑瓜子嗡嗡嗡嗡嗡的，挖机师傅也是虎溜就上身了，一使劲给老曾愣是原地来个掉头。被我嘲，我真怕你给老曾这大铲给拽掉了。挖机拽老曾那就跟我小时候犯错我爹薅我脖领子和我大嘴巴子似的，真轻松。同行们有没有发现，凡是开推土机的都是酒神那60度3篓子脏白开水喝，那干活不喝半斤白的那都推不动。现在可以讲一下这个在工地上找一些那个软道的时候怎么去操作。就说咱那个找这个就说不明的那个东西的时候哈，就说咱一定要沉入气啊，慢慢的找。就说那个下铲的时候，一次不要下太多哈，一次不要下太多。就说挖到硬东西的时候哈，咱们一定要把那个手上一定要搞好哈，不要让它太用力看一下，让那工作人员在前面看一下哈。咱呢就说现在正在找一个那个燃气管道。咱们就说慢慢的，一次不要下太多哈。就说一定挖到硬东西的时候哈，一定要看一下啊。好，今天是挖到东西了哈，咱的工作人员过去看了一下啊。前面这个黄色的就是咱那个东西哈，来，听着指挥把这个东西挖完哈。让那工作人员呢，就说守住一下，把这东西找一下啊。让工作人员把这东西先用铁锹里刨出来啊，刨出来之后呢，咱们再进行下一个开挖。这是咱的工作人员把那个盖子弄出来，弄出来之后呢，下面就是那个管道了。咱那个找那个管道，咱那个找那个管道的时候，一定要慢慢的找，这才是真正的那个。这个盖子下边就说有个30来公分哈，就说那个遇到那个管道，这时候咱一定要慢慢的找。所以说这边还有一根那个排水管，咱一定要慢的。你上干部细活的时候，一定要记住一个字慢就可以了哈，不要太快了哈。太快的时候就很容易就挖断管道了。咱这个就说手上能感觉出来的情况。你比如说咱这个煤气管道比较发热的时候，这样的发生一个事故啊。先让咱们工作人员下去跟那个找一点，这个大方，给他找一点。再给找一个。
你收一收啊，慢慢的，让工人看着，咱慢慢的把这个卡活往上收一收。这边就可以有管道了，是一个模式的方向。就说咱这和咱们的什么加那个拼图用的这种办法，就说对让那个这样出来是个合理办法。再有一点就是说，再说你那活哪没合理用啊？咱这个小挖掘机用那个搞这个钢板的时候怎么用哈？就用咱那个铲斗哈，首先要把这个钢板敲一点，再用那个什么把那个小锯齿放下哈，放下之后呢，慢慢的收小臂再旋走。这时候哈，用咱这个小锯齿的时候哈，用咱的小锯齿把这个钢板顶住，顶住之后呢，用咱那个和铲子的收手一样，这时候同时起小齿啊，起小齿，起到臂之后呢，慢慢的起大臂哈，这时候同时收着小臂哈，这时候这个钢板就比较正哈。好，咱就可以慢慢的往前走，因为说呢重心在前面哈，重心在前面，咱一定要慢一点哈，不要太快了哈。这是在那个工地上，就是说那个修路哈，经常用到的一些那个办法哈。咱这个车呢，就是说过不来地线了哈，咱今天给你铺清楚哈。这时候呢，就说咱这个就说还需要把它那个弄一下哈，作业服哈。咱就说硬推的时候啊，推不动的哈，咱那个手臂是推动的哈，咱那个就用小扯往里推哈，把车停一下哈。